什么是无可取代、高价值的 UI/UX 设计？除了好看好用，也必须将设计结合商业目标。Amazon 改变按钮设计，提升了6% 的购买率。奥巴马竞选官网的 UX 重设计后，捐款率提升了14%。Spotify 超成功的年度回顾，创造超过66亿次的社群观看。我是乔治先生，在美国科技产业工作超过10年，曾经在 Google、Amazon 等大型国际企业担任设计领导职，也在新创产业的 To B、To C 多种公司担任设计部门的负责人。我看到许多新手设计师或是希望转职成为设计师的人，把全部心力放在磨练设计工具、刻画界面细节。现在 AI、No Code 这么强大，技术不会再是一个门槛。所以这堂课，我想带给你对设计师来说最有价值的核心能力，让你的设计能支撑商业目标。首先，我们会做大量的案例分析，了解 UI/UX 与产品成功的关联，清楚定义专案中要解决的问题与达成的目的。接着，循序渐进地进行探索、研究，聚焦人物志和使用者旅程地图，再到设计发想方式与实际做出产品，所有逻辑都将紧扣着商业目标。搭配课程设计的模板教材，让你快速上手，马上就能实战运用。还会教你团队合作的沟通秘诀，设计档乱七八糟，没人看得懂，开会各种没效率，这些都有解放。担心自己被 AI 取代？我才是真正的设计师乔治先生。让我告诉你如何驾驭它，提升效率，给你更多时间专注思考与创造。不只是设计师，只要你的工作有数位服务，以界面作为接触点。产品经理、专案经理、行销人员、创业者、自媒体经营者都能在这堂课有所收获。我是乔治先生，欢迎加入我的线上课程 UI/UX 新时代指南。